我要把赛罗大卸八块。嗯，红绿城，你让我也吸一点赛罗的能量呗。一边去，赛罗的能量都是我的。迪迦，鱼头怪把赛罗抓住了，你快救他。什么？鱼头怪真的是作恶多端，这一次我一定要消灭他们。嗯，红绿城，你快看，好像是迪迦过来了。你们这两个家伙快点放了赛罗，小心我收拾你们。迪迦，你大人不计小人过，我们知道错了，快走快走。哇，迪迦的能量太棒了。粉鱼头，我们让驴头也来尝尝吧。好的好的。鱼头，我们在吸收迪迦的能量呢，你要不要过来？好嘞，我一会儿忙完就过去，记得给我留一点哦。好的，没问题。粉鱼头，我们给驴头留一点迪迦的能量就行了。哎呀，好难受，好难受！迪迦，你生病了，不要乱动，我来帮你治。啊，我得了什么病呀？我不会死掉吧？你先冷静一点，我会治好你的。哎呀，我好怕，怎么办？你不要乱动了，我让绿鱼头先给你拿点药过来。绿鱼头，迪迦生病了，你快给我送点药过来。好的，我马上就给你送过去。好了，迪迦，绿鱼头马上把药就拿过来了，你放心吧。谢谢你，粉鱼头。